古本老爷子49年前把房子建在了山丘上，门前正对大陡坡，在陡坡下方偷出了2米高的空间当车库，平时人走得比车勤。一家3口每天都上下坡锻炼身体，但是老爷子的身体扛不住，爬了26年的坡就嘎了，剩下母女俩相依为命。伤心的女儿放弃锻炼，体重一路飙升，把严重老化的地板踩得凹凸不平。胖女儿担心踩踏地板又要花钱修，只能委屈自己的膝盖多使力，没过多久膝盖也顶不住压力，胖女儿成功患上了关节炎，上下坡道和楼梯膝盖就会痛，回家都需要用拐杖。进了家门，胖女儿为了到达2楼卧室，她还要爬上55度倾斜的陡峭楼梯。古本太太看着活受罪的女儿，拿出压箱底的钱，请来69岁的袁弘救场。袁弘深耕改造行业多年，最擅长改造陡峭的楼梯和坡道，成功为无数老人打造宜居住宅。袁弘通过母女俩简单了解房屋情况，房子总面积37平米，最危险的是厨房地板，掉皮非常严重。袁弘走2步感觉软趴趴的，掀开橱柜前的地垫，下面的地板更是不敢用力踩，感觉一用力就会踏出个大窟窿。浴室和厕所紧贴厨房，装门非常碍事，老母亲就随便扯了一块遮羞布做隔挡，反正家里就2个女的不怕被看光。相比洗澡走光，母女俩更担心上2楼的大斜梯，每天都在内耗女儿的膝盖。前年还摔得老太太差点去地府报道。为了延续母女的快乐生活，房子必须大改。老太太拿出1600万日元存款，把房子甩手袁弘改造。改造第1天，小蓝人闪亮登场，急速偷家，脆弱的地板压力突增10倍。厨房前的地板最先破防，被摄像大哥一脚踏破。好家伙，真是多1天都扛不住。好在小蓝人专业偷家几10年，房子很快掏空。拆迁队交替上场，有了摄像师的前车之鉴，袁弘准备先拿厨房开刀，扒开软趴趴的地板一探究竟，意外发现完好的底座。袁弘上脚试试很坚固，看来问题出在木板上。袁弘取一片剥开，发现只有1层集成木板，比标准的少1层打底。母女俩每天踩在上面，时间一久，木板一层层掉皮，地板就越来越薄。地板脆弱的问题找到，师傅们重新铺设坚固木板打底后，袁弘下一步计划让玄关向后退，腾出空间内缩楼梯。袁弘先指挥师傅拆大门，连同门框一起带走，再让师傅把旧楼梯全部打掉，重新建模浇灌水泥，打造平缓内缩的楼梯。接着师傅们在楼梯左侧边缘立铁柱架上一组带铁链的铝管，制成滑轨，配合可移动折叠椅，是为了方便女儿上楼梯的升降椅。女儿以后回家可以操作右边黑盒子的按钮，坐上折叠椅子，再按扶手边的按钮上楼梯，轻松进入屋内。屋内通向2楼的陡峭楼梯消失，袁弘把新楼梯建在了厨房北侧，增加一个台阶，减缓了楼梯倾斜度。接着袁弘给房子4周的墙壁嵌入带木条的小箱子，是袁弘贴心为母女俩准备的扶手，内嵌式的设计，防止母女俩擦撞到，平时还能放书刊。改造接近尾声，袁弘带来了神奇黑布，现场裁剪铺贴。袁弘扔下1颗玻璃珠，实验证明黑布可以吸收压力不反弹。最后铺上原木地板，让地板保持该有的硬度，又能缓冲地板反弹给膝盖的压力。这下随便女儿在地板上踩，都不会把压力反弹回膝盖，也不用担心地板会塌陷。房子的问题一个个解决，母女以后进出非常便利。从车库里出来，沿墙一路设置了小扶手，到达户外楼梯，老母亲可以借助右侧的波浪性扶手前往玄关，女儿也可以同时坐着左侧的升降椅轻松上楼梯。进入玄关，母女俩可以坐在椅子上换鞋，打开换鞋椅，下方可以放备用拖鞋，外穿鞋放对面大鞋柜，柜子左侧还能挂外套。女儿扶着扶手进入屋内，一路都没有高低差，挡路的楼梯被挪到了北边，1楼变成了一个开放式的大空间，女儿踩在地上一点都不伤膝盖，以后可以安心和母亲下厨，一起享受烹饪的快乐。1楼北侧用纸门隔出了一间佛堂，来客人了，能兼当客房用，客人走2步就到厕所也很方便。新的浴室在隔壁，有了之前没有的更衣间。女儿扶着波浪扶手上2楼，每一节台阶都铺贴了防滑垫，减轻了对膝盖的负担。2楼走廊尽头的厕所很加分，女儿的房间在楼梯口第1间，床下带大收纳，对面是作为幼儿园老师的女儿的办公区，一个人使用刚刚好。离厕所近的是母亲房，和女儿房的配置相似，用梳妆台代替了办公桌，外面是母女俩共享的小阳台，平时在这喝下午茶很惬意。改造费最后剩下13.3日元。母女俩大老远瞧见自家新房很激动，看见楼梯旁的升降椅更是不可思议。母女俩依次坐上升降椅，感觉非常新鲜。女儿迫不及待要进屋里逛逛了。すごいすごい。足が前に来る。女儿用力踩踩地板，又稳又舒适，立马给袁弘打5星好评。老母亲看见被安置在佛堂里的老爷子，也是感动的流出了金豆豆，对着袁弘一顿夸，夸得袁弘笑弯了腰。母女俩未来就在新房子里快乐生活吧。